新的一天又来了，最近的天气也是越来越冷了。牧区已经好几天都没有出太阳了，乌云密布的天空似乎马上就要下一场暴雨。普雷一家都还没有起床，直到摄影师敲开了普雷的大门，他们依然还在睡觉。普雷也是成功的和大老婆赛迪亚以及孩子们睡在一起了。外面虽然寒冷，但是房间里面的壁炉让整个屋子都暖暖的。但是普雷却并没有和马苏梅睡在一起，而是和小儿子在一起睡觉。马苏梅自己睡在一旁，大儿子阿里和阿曼挤在了一起。普雷终于从睡梦中起来，看见了摄影师。不过由于外面天气实在是太冷，转眼的功夫普雷又睡着了。他的呼噜声音可害惨了马苏梅了。马苏梅这个时候也慢慢地爬了起来，他告诉普雷：“你简直害惨我了，昨晚上你打了一整夜的呼噜，而且声音很大很大，就像外面打雷一样，我一整夜都没有睡觉，你倒好倒头就睡。”马苏梅说：“你打呼噜就像是拖拉机一样震耳欲聋，你倒是睡得舒服，我简直快要被你折磨疯了。”普雷说：“我自己也不知道，我现在已经老了，所以打呼噜是正常的。你看你的儿子阿里现在也不和你在一起睡了，就是因为你的呼噜声实在是太大，而且昨晚上一整夜我都没怎么休息。你这样下去，我只有将你赶出家门了。不过大家都知道，马苏梅肯定是开玩笑的。现在他已经和赛迪亚离婚了，应该是不会再将他赶走了。”普雷说道：“我真的没有办法控制我自己，这个只有你自己慢慢适应了。”其实马苏梅这样小编是完全理解的，因为小编自己睡觉也很浅，如果旁边有人打呼噜，那么肯定是一整夜是休息不好的。孩子们倒是还行，他们可以一下就睡着了，只是可怜了马苏梅。再说了一会儿以后，两人决定继续躺下睡觉，才刚刚躺下去，普雷的打呼噜声音又开始了。最近他们一家应该会有短暂的平静了，赛迪亚的事情暂时会告一段落，两人应该不会再有什么交集，离婚协议已经签好了，普雷也肯定没有脸面重新再去找赛迪亚，因为现在的普雷身无分文，他根本就没有一点办法将赛迪亚照顾好，这一点他自己心里清楚得很。而赛迪亚更加不会再找普雷了，因为赛迪亚的爸妈本来就不喜欢普雷。其实说到底，这一切还是当初普雷有了点钱而有了别的想法，现在没钱了，他肯定自然而然的就老实了。评论区很多人都说喜欢看见赛迪亚和普雷争吵，觉得赛迪亚有意思，觉得赛迪亚长得年轻又漂亮，希望普雷可以重新去追逐赛迪亚去，毕竟曾经双方好过一场，现在如果花心思，应该还是可以让赛迪亚回头的。也有很多朋友说现在普雷这样才好，不要再去找赛迪亚了，说他们一家其乐融融，好好的对马苏梅和孩子们。这些评论小编都有告诉过摄影师，摄影师也自然而然地转达给过普雷，为此普雷也表示缘分这个东西说不好的，他不会去强求了。现在的他说顺其自然其实就很好了。至于自己和赛迪亚的关系，他应该不会再继续挽留了。经过一些事情以后，他已经看穿了一些东西，何况现在自己一大把年纪了，如果普雷再年轻一些，我想他估计真的就会抛弃所有去追逐赛迪亚了。可是现在大家也看到了，普雷已经到了中年了，估计他自己也没有这么多的精力再去重新找赛迪亚了。那么朋友们怎么看待呢？欢迎大家到评论区讨论。普雷从旁边点燃了煤气灶，现在马苏梅的腿还是不能动弹，他打算给孩子们烧上一壶红茶暖暖身子。
这些大大小小的家务活现在还是全部由普雷完成的。最近的普雷也是一个合格的家庭主妇，她不仅仅将孩子们照顾得好好的，并且还将马苏梅也照顾得无微不至。洗衣服、做饭、搞卫生、喂养山羊，全部都是她每天必做的。现在的马苏梅也不自然不会担心普雷偷羊了，因为他自己也知道当初也是普雷的小老婆赛迪亚要他偷羊的，所以现在马苏梅来说也是很放心的。普雷来到了水管旁，用手简单的刷了一个牙，然后用水仔细的打理着自己的发型。他到现在还是觉得自己很帅而且很有魅力的。简单的刷牙以后，他再次来到了房间里面。孩子们现在赖床也是很正常的，而马苏梅是打算好好的补一下觉了。昨晚上普雷打了一夜的呼噜，马苏梅几乎一整夜都没睡觉，现在终于没有声音了，他不得不好好的休息一下了。普雷在房间里面翻箱倒柜，不断的寻找着东西，我还以为他在找什么呢，原来他是在找他的梳子。梳子找到以后，他拿出了镜子，又一次仔细打理着他的发型，并且就连他的八嘴胡他都用梳子好好的梳理了一下。普雷整天现在都在房间里面，也没有出门，但是还是将自己打扮得尽可能好看一些。不得不说，普雷的心态还是很年轻的。将自己收拾好了以后，他决定要给孩子们煮上一壶红茶了。这个白色的颗粒应该是糖之类的东西，反正每次他们都会配合红茶一起吃的。做完了这一切，他再次来到了外面，打算喂养一下这些小鸡。这些小鸡也算是他们家中的财富了，一般他们也都舍不得吃，只有等到特别重要的节日，估计才会吃上一只。他们会用老母鸡生下的鸡蛋做菜或者卖掉，这些鸡蛋也是他们补充蛋白质的来源之一。由于时间的关系，上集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小编会以最快的速度更新，我们1个小时以后不见不散。